魏应充交保的一个理由，有关鼎鑫公司魏应充等啊交保抗告的程序，本院合议庭下午作出裁定啊，原裁定撤销，发回台湾彰化地方法院。那理由撤销的理由有两点，第一点就是本案啊那个被告人数众多，案情复杂，那相关的证人啊有待传唤的啊，也有陆续要传唤到法庭来做交付结问。那在没有证人全部啊已经结问完毕之前，原审就做个裁定啊，准许拒保停止羁押，能不能防止证人被告与证人等来勾串啊？这一点，原审做这个拒保停止羁押的有点，数点的那个追诉啊，那又影响到社会的公共财产以及身体法益的啊重大影响，所以那个在如果法院做出对被告等不利益的判决，那被告等。光是那个拒保能不能防止他们逃亡串证呢、啊？也是原审要再考量的，啊，所以用这个两个理由撤销原裁定，发回台湾彰化地方法院。那整个我们疑点都已经厘清了吗？就整个对魏应充一个传讯的部分这样。啊，这就是有待那个进一步的审理传唤相关的证人啊，来进一步的把案情厘清。